箴言和合本第10章1至32節，所羅門的箴言：智慧之子使父親歡樂，愚昧之子叫母親擔憂。不義之財毫無益處，唯有公義能救人脫離死亡。耶和華不使義人受饑餓，惡人所欲的，他必推開。手懶的要受貧窮，手勤的卻要富足。夏天聚斂的是智慧之子，收割時沉睡的是貽羞之子。福祉臨到義人的頭，強暴蒙蔽惡人的口。義人的紀念被稱讚，惡人的名字必朽爛。心中智慧的必受命令，口裏愚妄的必致傾倒。行正直路的步步安穩，走彎曲道的必致敗露。以眼傳神的使人憂患，口裏愚妄的必致傾倒。義人的口是生命的泉源，強暴蒙蔽惡人的口。恨能挑起爭端，愛能遮掩一切過錯。明哲人嘴裏有智慧，無知人背上受刑杖。智慧人積存知識，愚妄人的口速致敗壞。富戶的財物是他的堅城，窮人的貧乏是他的敗壞。義人的勤勞致生，惡人的進項致死。死原文是罪。謹守訓誨的，乃在生命的道上；遺棄責備的，便失迷了路。隱藏怨恨的，有說謊的嘴。口出謗的，是愚妄的人。多言多語難免有過，禁止嘴唇是有智慧。義人的舌乃似高銀，惡人的心所值無幾。義人的口教養多人，愚昧人因無知而死亡。耶和華所賜的福使人富足，並不加上憂慮。愚妄人以行惡為戲耍，明哲人卻以智慧為樂。惡人所怕的必臨到他，義人所願的必蒙應允。暴風一過，惡人歸於無有，義人的根基卻是永久。懶惰人叫叉他的人如醋倒牙，如煙熏目。敬畏耶和華使人日子加多，但惡人的年歲必被減少。義人的盼望必得喜樂，惡人的指望必致滅沒。耶和華的道是正直人的保障，卻成了作孽人的敗壞。義人永不挪移，惡人不得住在地上。義人的口滋生智慧，乖謬的事必被割斷。義人的嘴能令人喜悅，惡人的口說乖謬的話。